美国汽车盗窃案频发，保险应该怎么买才最有保障呢？一起来听听我们怎么说。对，今天请到 Jason 呢，其实也是因为最近我们看到很多的时事话题都在讨论这个汽车盗窃的问题。那我想问问 Jason，包括我自己本人呢，都有听到我朋友说他们汽车的轮子还有那个催化器都纷纷被偷了，还有打破玻璃这种事情，更是每天都在南加发生。那想问问 Jason， 最近是不是这个汽车盗窃案的case 有所上升？对，尤其是从去年开始，这类型的事情就一再的发生。说起来也很刚好，我朋友他的公司开了，然后嘞，他有一部车是停在他公司的 parking lot 那个地方。结果呢，这个上个月发生了一次这个催化器被偷的一个事件。结果呢，才修好，经过保险公司的这个赔偿去做理赔，车子才刚刚拿回来。但是呢，他又停在同一个地方，大概上周吧，然后又被偷了一次，他快崩溃了。因为其实你还是需要付一个 deductible 的部分，一个自付的，他觉得很冤，想说我这个车子到底要停在什么地方才好？然后同时也是觉得说，应该要再加装一些摄像头啊，各方面的东西，要 make sure 可以多重保护嘛。所以说，这个汽车催化器被偷，汽车保险是可以保的，对吗？它其实是可以保的，只是说，要看你本身车子有没有投保这个项目。发生事情的话，你要看它那个项目是不是有对应得到。就以催化剂这个部分来讲，它是 cover 在这个叫做综合意外险 （comprehensive） 这个 coverage 这个地方。那一般来讲，它其实都会有个自付额。催化器基本上800块钱以上跑不掉吧，我在想。那当然有些牌子比较好的这个车子，它恐怕价钱更高是有可能的。那假设如果今天是要修1000或2000的话，你当时会选一个自付额，就是扣了这个钱以后，然后保险公司赔你剩下的钱。但不过呢，因为你看这个东西，其实一旦发生这个事情之后，这个保险公司它虽然赔了钱，可是你这个修车其实也是要花时间的嘛。上次我朋友他就是修了差不多快要到3个星期了这样子。你看这次又发生这个事情，要再订货，还是一样很无奈。对，所以其实我们也看到，不仅是这个汽车盗窃案频发，那在修车方面也是时间和人工成本也是逐年的在上升。那 Jason 可不可以给我们分析一下，这个是不是导致我们现在汽车保费涨的一个原因呢？这个绝对是造成我们这个今年来讲，其实你可以看到普遍大部分每家公司它的这个保费收到这个续保的这个账单之后，就吓一大跳，想说我不就是一个好驾驶记录吗？我也没有发生过任何的车祸罚单，为什么我的保费被涨了？其实保险公司统一的回应就是说，因为的确他们在疫情的时候大家都不用车子，那的确车子那时候的理赔的这个机会就非常的小，几乎是没有。但是呢，自从疫情结束之后，大家就开始在使用车子，你知道，慢慢都回归上班啦，发生车祸，因为太久没有开车了，开车人不小心以后又发生很多擦撞这样子，也导致是说为什么现在理赔的部分，这个首先第一个就是理赔金额提高，因为人工费上涨嘛，再来就是呢，很多零件他们是没有的，要再去等待。你还记得就之前我们想买一个新的车子，他们都说没有车子，对，然后呢，价钱又拉更高，对不对？其实就是有很多的影响。说真的，物价指数上也是这个部分产生的，所以这是为什么这一次保险公司大家收到续保以后吓一大跳。那可是的确，不过呢还是一样，你买一个真正的一个好的保险的时候，你保的健全一点，可以的话也问一下你的经纪人，到底保哪些项目的时候，不要只是看价钱，你要看的是到底你这个投保的东西是不是正确才是比较重要，可以保护到自己的。其实。对，没错。那说到这个投保方面，我也想问问 Jason，我们汽车保费现在都这么贵了，但是我也有听到一些朋友在说我去了这家，可能他购买汽车保险的地方呢是一个别的公司，并不是做汽车保险的，只是这几年可能看到这个市场挺好，就转身自己开了一个保险的业务。那像这种公司，您有什么建议吗？我会认为是说，其实回归到最后还是你的保的额度才是最重要的。其实，因为假设你今天就是买一个，譬如说我刚刚讲的这个综合意外险，你今天如果没有买综合意外险，你就算买个再好的公司，它也是没有这方面的 coverage 给你的。那如果真的发生这类的事情的时候，你就的确是没有保险。所以这跟公司的牌子是一回事，还是要看你本身的这个额度的是不是已经保了一个正确的部分。那当然就是有些时候你在外面去，其实我们常常也看到了，别人说，我这个他只给我比你们少了一半的价钱。说真的，现在保险的这个竞争这么严苛，
如果今天是真的省一半价钱，它一定是保单上面有一些地方其实是有做一些调整的。可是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我觉得没有意思嘛。假设今天给你一个，譬如说计划 A 是什么东西都有，然后呢别人给你个计划 B， 然后只有一半，然后你说比较便宜，那我觉得消费者要放亮眼睛，要了解到说为什么比较便宜这样子。这也是我常常跟我周遭朋友去讲这个事情啊，就不要就是因小失大这样子。对，而且即使它这么便宜，它再做几年如果入不敷出，它说不定这个业务就取消了。那上周有跟 Kenny 聊天的时候，他也有分享到说某一个很大的零售百货公司，他们也是推出了保险的业务，价格非常好。那很多人都说我去那边买，结果呢才没过1-2年，现在就马上说不收新的客户了，因为他们发现这个业务真的不赚钱。其实对啊，像你刚才讲那个，除了那个以外，另外一个的话，其实我相信很多消费者都喜欢买的是 Tesla 这个车子嘛，对，因为真的很方便。那他们也想去攻这个保险市场，然后一开始也是以比较低优的价钱去抢分这一块饼。可是后来你知道，每次续保1次2次的，对不对？然后就发现说，怎么涨得很多？包括现在新买的话，价钱也是很高的。其实就是因为他们的理赔金赔太多钱出去之后，而且普遍来讲，在修理这个车的这个不管是零件要欧的也好，或是修理的期间都会拉很长。有一项保险东西我一直在呼吁，就叫做租车险。租车险现在真的不能说不买了。你想想看，我们普遍都是双薪家庭，对不对？就算是你看你跟你的配偶有各一台车子，以前会认为是说没关系，反正如果真的是发生要这个车祸的时候要修车的话，那我们大家轮流这个，譬如说老公载老婆上班等等之类的，这样就搞定了。那是因为你这个修车时间是可以被控制的情况之下，但是现在修车时间都要拉长，起码都超过2个礼拜以上。如果你有一个租车险，它的用法是这样子的，它是呢一天譬如说给你40块钱去做租车，然后呢看你到底修理车是修理几天，然后假设他今天要修3个星期4个星期，保险公司只要批了你的以后，你就可以去做了。投保金额也非常非常便宜的。其实我觉得如果以比较起来讲，你现在去外面的像 Enterprise 去租车，一天基本上就超过50块钱。如果你经过保险公司的话，要是你本身有租车险，然后保险公司帮你去assign的话，其实那个价钱会压下来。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现在就是很鼓励客人今天这个钱不要去省，因为有些时候你知道保险嘛，不用的时候其实就没有感觉，要用的时候发现说怎么东西都没有，是我当时决定要省那个譬如说半年省个30块钱，然后结果我现在要付的钱是600块钱900块钱，这东西就是要真的特别注意一下了。对对，这个非常重要，因为我听身边的朋友也是说，车子一坏一修都是2个星期到4个星期起步，对，而且很多时候都是等配件，光等配件从它的原场地啊，从哪里欧洲寄过来就已经要等2个星期了。那你在这个期间，现在大家都恢复回公司上班了，如果没有车，那你每天上下班 Uber 就是一笔非常大的开支。那有这个租车险，可能你只是半年1年花个几十块，你就可以拿到1个月租车的好几百块上千块的保障，这个真的是非常重要。还有一件事也要特别提一下，千万不要断保，各位拜托拜托，你可以换保险公司，可是你不能断保。为什么？你知道像早期我们在看有一些新客人来做投保的时候，他们呢就是保险其实已经断掉了，但是他们觉得说反正我最近不用车，或是我觉得我开车很安全，而导致说没关系，我这个保险慢慢挑就好了。我跟你讲，现在没有这样子了。因为呢，现在很多保险公司，第一个知道你本身是没有一个保险的时候，他在接受你新的保险，他未必会接受你之外，还有现在市场，我相信 Kenny 自己有分享过，很多公司现在不接受新的生意了，等于是说你今天譬如说哪怕你迟了1天，或是你当天要续保的时候没有去付钱，他就把你取消掉，你要再买，你要重新经过他的审核，那运气好的话，你时间审核一下就好了，不然的话他可能要超过3个星期4个星期都有可能，甚至他就直接不保你了。那个时候你是没办法，本来你譬如说续保是600块钱好了，结果你因为这样的关系想说我省个几天就要付到800块或900块钱或更多，那就不好玩了，说真的。所以我们真的千万不要不续保，就是不要就是把保险给断掉。那我们也是建议就是说你可以提前不一定要等到最后一刻再付啦，其实，但是就是你提前这个钱要付的，没办法这样子。而且保险公司也很友善，如果是说你本身不是很习惯一次付清的话，它其实也有分开的，就是叫做 installment， 就是每一期可以让你去分
它的方案都有很多的，只要好好的跟你保险经纪沟通，或者是说你可以自己在上网去付钱的时候，给你看那个 payment 的选项，其实就可以了。对对，之前 Kenny 也是一直强调说，你不要等到你的保险费 due 的那一天你才去付，你要至少3天前就是设置转账这个动作。那这样子的话，万一有什么问题或者这个钱余额不够扣不了，那你至少还有几个工作日可以去处理。那千万就是不要让你的保险断掉了。对，没有错。然后呢，我也想再次打破一个迷思，就是其实我常常上节目就喜欢打破迷思，就是很多客人都会认为是说我一定是付完钱之后，保险卡它才会邮寄过来，它不是的。各位听众朋友，恐怕稍微再注意一下，保险卡是在你的保险到期的前1个月，他就会把这个东西邮寄出去，这个成本是他们自己吸收的，他并不需要客户要付了钱以后再他们才会给你保险卡。这样，那我也鼓励是说，现在保险公司都有在做这个手机的 APP， 那也可以去下载这个部分，因为其实就这个真实的数据回报，警察他不是只会揪一个保险卡而已，他其实实际上他们会。你要是有电子版，他们也是接受的，这是完全没有问题的。而且另外一个迷思就是，很多人会认为是说，我家里有4个人，我的保险卡上面就应该要有4个人的名字。其实不是的，就其实要看哪一家公司。有些公司他们会把所有的价值都放上去，有些公司呢，他只会放头2个人名字上去，或者只有1个人名字上去。可是不用担心，那个只要你保险是有买，你没有是断掉的话，真的发生事情，不管是发生车祸也好，或是不幸被警察临检的时候，他们都有这个知识，知道是说今天你这个车子有保险 OK。 譬如说我被临检了，他看到的是我这个车子有没有保险，他会再要我的驾驶执照跟我的行车证，所以不要再纠结是说上面是一定要有你名字，其实那个不是那样子的。谢谢 Jason 的分享。那最后可不可以给我们的听众朋友一点建议，就是我们在购买汽车保险的时候，除了刚刚您提到那个租车险一定要加码，还有什么其他的部分需要注意？我会建议就是说，其实现在大家都想要省钱嘛，对不对？那我也会认为是说，你省钱的方式，最好的方式就是把你的车子跟你的房子，然后把它绑在一起，会有一个 multi policy discount 多保单折扣。那这样子的话，其实这个不管是你今天再去外面去做reshop 也好，或是在做现有的这个保单续保的时候，你都会享有这个折扣，你的价钱就是会比别人好。那再来的话，就是当然维持好良好的记录，这是一个大重点。基本上虽然我们无法挡住保险公司涨价，可是只要维持好记录的话，至少你不用被额外涨价。然后还有就是像是本身如果你的小朋友他还在上课的话，其实你可以问问看你的经纪人，他是不是符合好学生折扣，因为这个折扣放上去以后也会有一个大幅的降低你的保费的部分。那简单来讲就是，如果你是高中的话，你有3.0的 GPA 以上；如果你是大学生的话呢，你要有12个学分，然后呢上个学期也是有3.0 GPA 以上，其实你就 qualify 了这样子。那我想问问，现在南加这个砸窗盗窃的问题也挺严重的，是不是这个方面我们在玻璃方面可以有一定的保险可以购买呢？没有错的。其实你知道吗？像玻璃险这个东西，其实它也是被归属于综合意外险。刚刚有提到是说，我们那个催化剂被偷的时候，是从这个综合意外险 comprehensive 去 cover 的嘛，对不对？其实玻璃的话也是在这个项目去做的，所以你买了这个以后就可以一劳永逸这个部分。但是也是一样，有自付有高有低，有些时候你看你车的牌子，它修理的费用它其实有高有低，所以你可以跟你经纪人讨论一下，是说你到底想要买怎么样的自付额。那当然还有一些公司它有提供额外的一个保证，就是说你愿意再花多一点的保费的话，它呢是说如果今天你发生了玻璃被砸的话，你恐怕只要花个50块钱就可以帮你把这个事情解决了，甚至是你不花钱。其实就看你每个保险公司他们在抢这个市场的时候，他们有些什么额外的 cover 去做这样子。所以在购买汽车保险的时候，也不妨问一下您的保险经纪，那我这家汽车保险有没有这个额外的玻璃险，然后我的保额是不是足够，我的综合意外险和租车险有没有买好。大家在估价的时候也千万别忘了联系我们华鑫保险货比3家，我们有代理20多家 A 级的汽车房屋保险公司，那一定能给您一个最好的最佳的选项。那今天非常感谢 Jason 到我们节目中来，谢谢。谢谢。